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视频。大家看这头毛驴的前蹄翘起来了，再修修蹄子。有点翘上，修这蹄子。回来了，这么对上这是，发黑了哈，压着，好嘞，哟，站着。站了，站了。到时候是不是越黑的越硬？杠杠的，哈，接里呢，哟，操！唱。
什么茬呢？再把这个边儿给它剪一剪。走，呀，知道吗？好，跟那少爷。走。感谢大家观看，下期再见。